这是劳力士的格林凝质型两地石，简称 GMT。乍一看和右边的黑水鬼很像，但是它多了一根绿色的指针，而且陶瓷外圈的刻度也不一样。维修前先称个体重 151.56， 这是藏在头节里的老泥。表带磨损严重，表扣有点脏，需要好好清洗一下。116710是它的手表型号，刮了半天才把上面的泥垢弄掉。摆幅160，每天慢30多秒，这样的走时肯定是不行的。来开盖看看里面吧。后盖周围依附了很多灰尘，随便掉进去一颗都可能会导致机芯停走。这是劳力士自产的3186机芯，它在3135机芯的基础上增加了两地石显示的功能。这些就是负责两地石功能的几个零件了。去掉两地石的模块，后面就跟3135差不多了。好啦，这就给你拆，洗白白。表主强烈要求不抛光，那就只能洗洗啦。泡完澡一身轻，就差擦个香香了。GMT 的日历是依靠这个时针来调节的，时针跳24下，日历前进1天。这个设计调日历有点麻烦。测个走时，再测个防水，再称个体重。保养好的体重 124.05， 洗掉了2两泥。搞定！没有做美容，总感觉少了点什么。